是 Rose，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包礼物的方法。为什么会突然介绍包礼物的方法呢？因为这几天就要过圣诞节了，所以我们不免俗的必须要准备一些礼物给朋友啊，或者是给师长，因为要感谢他们这一年来对小朋友的照顾。那所以今天呢，就要跟大家分享三种包礼物的方法，很实用而且也很简单。就算你觉得自己是手残人士，应该也还是可以上手。首先呢，我们需要准备的有胶带、剪刀，还有包装纸。那我们需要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有三种包法，一种是最简单的普通的包礼物。那我们就先介绍这个简单的，它就是包装起来呢就是一般的礼物的样式。那我们先量好这个礼物的尺寸之后呢，尽量不要量太小，免得不够包起来。然后呢你可以直接做裁剪，也可以先折一条线之后再剪，会更加的直。那我没有要打礼物的广告，所以呢就只是小朋友的礼物都被你们知道了，哈哈，先不要讲出去哦，当圣诞老公公也是不太容易的。昨天看到 Day Hire 的汽车开过去，就心里就想说，哦，圣诞老公公好辛苦哦。其实 Day Hire 就是我们的圣诞老公公帮我们送礼物。好的，现在已经裁好了。那我们其实真的非常简单，首先你可以先把这个礼物呢做一个固定，这个包装纸先贴一个胶带在这里。我记得小时候就是到书局去，书局的阿姨帮忙包礼物的时候都觉得哇好神奇哦，厉害哦，然后就觉得包礼物真的是一件 很好玩的事情，希望大家也会觉得包礼物很好玩，而不是很痛苦。像前阵子为了给学校贝贝学校的老师包礼物，就一次包了十几个礼物，就觉得哇有点太多了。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礼物纸的长度，包装纸的长度是刚刚好的，没有太多也没有太少。那我们就可以先把它收进去，一个捏出一个三角形，一个斜角，那下面也是。这个包装纸很便宜哦，在超市特价的时候买好像选才 0.5 还是 0.49。好，看这边可以稍微收进去，然后这边折下来，这边多出来的部分你可以先折一折，对折到底，然后再折上来，或者是折两折，这样会比较收得比较漂亮。然后在这边贴胶带，在这边贴胶带，这样子。如果怕它会蹦开的话，可以贴两个胶带，但是我不想要贴太多胶带，因为怕小孩不好拆。那我会有一个礼物用普通的包装方法，因为其实就是对小朋友而言，他们只要有礼物，他们就很开心了，其实不太管你怎么样包装，只是这也是一种乐趣。那这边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子收一折，让它更漂亮，这样子折进来，这边也是，就是让它的这个边边呢不要那么的突兀。我们刚刚有看到这是一个手提箱的形状，但是我们把它包起来之后，小朋友并不知道它是一个手提箱，所以我们就是这样子包就可以了，之后在这边贴上胶带。那
那就是一个很棒的礼物咯。希望大家在疫情期间呢，也可以享受这样的小确幸。就是虽然礼物不是多么贵重的东西，但是呢，礼轻情意重，大家有喜乐的心呢，就可以战胜 Corona。好，这个已经包好了，先放这边。那接下来呢，要教大家一个比较特殊的包法，就是在上面会有做一点花样的。哦，我真的没有要广告这个玩具的意思，所以呢，我就是可能等一下会在玩具上面打上马赛克。那因为呢，这个礼物很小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用很小的包装纸就可以来包装它，但是因为我们会在上面做一点点的花样变化，所以包装纸的裁剪还是不能太小，所以我们大概使用这样大小的包装纸，大概是这个礼物的三倍大小。好，然后从这边裁剪过去，剩下的呢还可以包其他的礼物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。其实包装纸的使用上真的是会很少，当然如果你要包好几层的话，可能就会使用的比较多，但是每次其实包装纸都用不完，除非你是买了很大的礼物。包装纸先放旁边，然后呢，其实这种就是外面没有胶膜的礼物的话，我就不太会想要贴在上面任何的东西，就不想让小朋友觉得他的礼物拆开的时候就有破损的感觉，所以我会尽量的稍微小心。那首先呢，我们也是这样子包过来。那这个包法其实是小时候在文具店看阿姨包装礼物的时候学的，偷学的。大家可能也有收过类似包装的礼物，我们可以先在这里贴个胶带做固定的动作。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就要开始变花样了。其实它很简单，就是有点像是小时候折扇子，有没有？大家应该有折过。先折一折。这是最终的那条线，然后这边也折一折，这会是第一折的线，然后这边也可以把它折两折起来，主要就是对齐就好了。但是其实我真的是觉得，就算是觉得自己手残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其实小朋友啊还有好朋友，他们其实不会那么计较你包的怎么样，他们反而就是看到哎有变化的这个包装会很开心，所以大家不要有压力。好，然后我这边呢先把多余的折好之后呢，我就可以把其他的呢也像折扇子一样折起来，再折一折。其实这有两种的包法，就是你可以直接这样子有渐层的，一层、两层、三层这样子包起来。但是呢，我今天是要做一点立体的变化。当然，你这个折可以不要折那么大。这是一个立体变化的造型。然后呢，下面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直接折进去来包装起来，其实很简单啊。这边也是稍微把它捏捏，然后这里再折进来，它就会感觉很精致。然后在这里折小一点，
再贴上胶带。如果觉得这个包装纸裁得太大，你就可以再把它裁小一点，用剪刀。好，然后呢，在这边贴上胶带。我喜欢胶带不要贴到正面这样子。好，然后接下来上面就是重头戏了。上面要怎么做收尾呢？我们可以把它就是跟下面一样，你看这样子是有一个立体的波浪。那我们可以把这波浪做延伸。也可以就把它收起来，那因为上面这里有一个凸起来的部分，所以也可以这样子。那小心不要把这个波浪做破坏咯。主要是让大人小孩都觉得开心，所以包装的时候也要保持开心的心情哦。如果你正在生病，然后又不能回台湾，不能回家，那真的是很辛苦。所以下一集我打算跟大家分享，在这里感冒的时候，医生又不开药，那我们该怎么办呢？有很多的小撇步可以帮助你舒缓你的症状。那我现在就是有点感冒，我们先在里面做一个胶带贴上去固定的动作，让它不要跑掉。应该要贴好吧？好。然后我就要把上面的波浪做收尾啦，因为虽然是要包得很漂亮很特别，但是也不需要包得太大太夸张。所以这样子就可以把一个很像一个一束花，当然有些人还会在上面插上小小的花。那我们就在这里后面贴一个胶带，这样就可以了，一个小波浪。你也可以不要做立体的。那接下来呢，要包一个糖果的形状。那我们先把这个刚刚多余的包装纸先裁下来，因为我不需要这么小块的，我需要更大块。一个糖果形状的包装，那我需要多大的包装纸呢？稍微这样子测量一下，应该是到这边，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就从这边裁下去。让大家会觉得这样的包装呢很有意思，然后很简单上手又很实用。那喜欢的话就可以帮我点个赞，并且按小铃铛还有订阅。因为是糖果的形状，所以中间要圆圆的，我就拿了一个多余的纸，把它揉成一个圆球的形状放在这边，然后把这个礼物转过来放在中间包装纸的正中间的地方，然后把它包起来，先贴一个胶带贴起来。然后因为它是一个圆形的形状，所以要贴多一点胶带比较不会崩开。
为什么疫情期间还是要送礼物呢？因为要让大家开心啊，像会有一点仪式感是非常能够安慰人心的，因为毕竟现在是这种情况。那喜乐的心满是良药，所以如果你生病又不开心的话，其实还蛮可怜的，就会一直好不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可以看这个收尾的部分呢，我们可以有一点的皱褶，就像面包店他们在包面包的时候一样。那我们先看一下两边有没有平均啊，在中间是吧，往内推一点，这样应该比较干净。然后记得中间那个圆球球的纸团要塞好。好，现在我们就有一点皱褶，把它捏得漂亮一点。然后呢，你可以用金色的那种铁丝，或者是就简单的用胶带，就可以把它粘起来。我先撕好，免得等一下抓紧的时候来不及撕胶带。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把它捏一捏，这样它就可以自然的有一点皱褶了。然后呢，用胶带轻轻的把它捆上，让它有一点固定，不会一直蹦开，这样子就可以喽，很简单吧？啊，破了，也没有关系，再补一个胶带就可以了。而且这里的人很重视环保，甚至有些人会用使用过的包装纸。那使用过的包装纸也是会有一点破损，那就不要太在意。那现在那边已经固定好，你就可以再把里面的礼物再往那个方向推一点，它就会比较紧实。那一样先撕一段比较长的胶带，等一下就可以直接撕下来做粘贴。好，今天要把糖果完成了，可爱的糖果看起来就很开心吧，很有过节的感觉。虽然我们没有在过圣诞节，但是小孩子还是会很喜欢。岁末年终就是表达一下感谢，让大家都知道彼此的关心和关注。好了，那我们这一集的视频就介绍到这边。喜欢的话，欢迎点赞和订阅哦，拜拜，下次见。